好，这是男的。第一支战队由16名的战队员组成，共分两个战斗小组，每组8人，主要以小组协作的方式攻破敌人。我哋就一定要喺嗰個新奇嗰個遊戲間，每一個人企好好，俾而家我唔知打咗邊個位置都係負責。我唔係，我係新奇方嘅右邊，我企喺第一行，咁我唔知打緊我企邊度去咯。睇先啦，呢度啲衣就好睇，一陣間去嗰個。每个人每个重达250公斤，每天每名队员需承受50公斤。系啊，唔知啊，你企喺边位置啊？你喺嗰个莫奇方嘅边个位置？联盟开始，预备，开始。我真系识边个，但系我冇咁，我可能连嗰个。开炮，开枪，嘣嘣嘣嘣嘣嘣嘣，即系呢个先炮击呢度。嘣嘣嘣嘣嘣嘣。连木蹲下去，对不对？好。嗯。开枪。冇事。我啲畢業相冇嘅，我啲槍，我哋3盾。指挥员正在用手语指挥队员向前方运动，近处带红色袖标的为第一小组，远处带蓝色袖标的为第二小组。现在队员依次呈现的是一路队形、两路队形、天道队形等战斗队形。这些战斗队形都找不着。应对不同的战场环境。斗狗。将飞升云上，高度1.9米和2米高度。太高，打得少，一定要有枪声。跟住就有陣擊槍。特战队员进行紧汽车圆顶，汽车圆顶系边个？Yeah.
968，佢哋爆破中入。现在枪手部门，模拟双方手雷，机密客厅两名暴徒分子，正检查暴徒分子生命体征。下面特战队员准备对付1号房间攻击，一名暴徒分子逃亡捉住，我哋三号都有。这个保安应该是没有了，应该是没有。下面准备对三号房间攻击。下面准备对四号房间攻击。你打一个人是包含的。那我报你一下。现在我们突击队员加强对外警戒，区域人员。谁啊？头先有咩声嚟？嗰啲枪声。枪声。现在大家看到的是突击队员加严。哇！逃兵撤退。